3年前，我被前女友陷害关进监狱，却在狱中拜了玉帝为师。玉帝是这个世界的暗夜之王，是无所不能的神。座下共有2大门徒，大师姐一身医术出神入化，可生死人肉白骨；二师姐一身修为通天彻地，可破山海斩日月。而我选择了一武双修，一手杀人，一手救人。3年时间，2位师姐代师授意，将一身本领悉数传授于我。今天是苏京城出狱的日子。臭小子，就这么想你的小女朋友？提到女朋友，他的心头一颤，泛起一片涟漪。3年了，也该回去了。我总得回去看看父母吧。这3年可未曾向他们透露半点音讯。3年前，苏京城本是京海医科大学高材生，与女朋友李璐双宿双飞，一起在医院实习。一次夜班归家途中，碰巧撞见歹人非礼医院，血气方刚的苏京城怒火中烧，直接将歹人痛揍入院，自己也因过失伤人入狱。这3年，他一直在日月岛监狱。也是，臭小子，师姐身材好，还是你女朋友身材好？死丫头，你给我端庄一点。第2天一大早，苏京城就被送回京海。看着锈迹斑斑的铁门，苏京城心中忐忑。这3年也不知爸妈身体可好，应该是恨自己的吧。走进院子，就见到一个面容憔悴的妇人。妈才50岁，怎会如此衰老，而且数病缠身？京城，妈，是我。陈素洁已是满脸泪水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进屋后，陈素洁给苏京城倒了一杯热水。京城，你不是判了5年吗？怎么这就出来了？妈，我是学医的，在监狱里帮了不少人，表现好，所以减刑了。师傅他们属于这个世界的黑暗面，苏京城并不希望父母的平静生活被破坏，而他心里更好奇的是，好端端的家怎么就破败成这副模样了？妈，爸在医馆做汤吗？中午回家吃饭不？对了，大哥大嫂工作还顺利吧？小青应该读幼儿园了吧？最后忍不住又问了一句：这3年小鹿对你跟爸还好吗？陈素洁刚止住的眼泪又奔涌而出。你大哥大嫂没了，车子失控，一头扎进黄江，至今连尸骨都没找到。你爸他……苏二强，给老子滚出来，别当缩头乌龟！苏京城眉头紧皱，他容不得别人羞辱自己父亲。别，你快钻床底躲着，千万别出来，他们不会拿我一个老太婆怎么着的。快！屋门被踢飞，3个混子冲了进来。老子看你往哪躲！老子亲眼看见你回来的。咦，不是苏二强，你是苏二强的儿子？对，我是苏二强的儿子苏京城。父债子还也成，你爸欠我们狗哥20万，已经逾期10来天了，赶紧还钱，不还钱就把房子腾出来。20万？妈，咱们家医馆生意一直不错呀，为什么要借钱？小青病了，是急性白血病，可你爸不愿意放弃，就跟道上的人借了5万块钱。小子，还钱！哥几个可没工夫跟你们磨叽。苏京城的心在滴血，强忍着家中变故带来的痛楚。钱我们还，不过我刚刚回家，给我一些时日。我说骗人就不能换个借口吗？跟你那个残废的老子一模一样。残废？苏京城虎躯一震，险些站不稳。我爸怎么了？2年前，你大哥大嫂出事以后，你爸去村里赔款的路上遇到了抢劫犯。陈素洁泪如雨下。那是你大哥大嫂用命换的钱，你爸自然不让，就被歹徒打断了一条腿。要不是抢救及时，你爸怕是也没了。少逼逼赖赖的，老子没工夫听你们的背景故事，赶紧还钱，要么就收拾东西滚蛋。这房子是我们的了，滚！苏京城心如刀绞，再无好脸色。什么？敢让我滚？老子送你去西北！黄毛扬手一拳砸向苏京城。不要打我儿子！陈素洁护犊心切，冲上前去想替儿子挡刀，在黄毛要打中陈素洁的一瞬间，苏京城目光一凝，直接一脚踢出，黄毛直接飞了出去。京城，不要打架！你忘记3年前的事情了吗？苏京城按下怒火，他实在不忍母亲再为自己担心。当务之急要先搞清楚家里究竟发生了什么。小子，你有种，敢打老子！苏京城脸色阴沉地走了出去。回去转告狗哥，欠他的钱我苏京城1分不少会还给你们，但欠我苏家的我也要1分不少的拿回来。好小子，你有种，你等着！黄毛撂下狠话，转身带着2个小弟跑了。妈，家里这3年发生这么多事情，难道小鹿就没过来看望过你们吗？就没帮扶咱们家一把吗？李璐与苏京城在学校便开始谈恋爱，2人感情极好。当初苏京城是为了李璐出头，这才一起伤人入狱。而且李璐家境殷实，父母是做医疗设备生意的，他上班就是体验生活，1个月零花钱至少20万。他为何不帮忙？京城，李璐他不太适合你。陈素洁目光闪躲，言语之无。妈，小鹿他怎么了？还有，我们家就算再穷，爸的医术不错，在附近有口皆碑，为小青治病，咱们家也不至于落魄到借高利贷呀。咱们家医馆早没了。陈素洁也不再隐瞒。什么？医馆没了？为什么？苏京城心中大震，不理解为何家传100年的医馆怎么会说没就没了。
是李璐拿走了。小璐，为什么？苏京城难以置信。你入狱1个月后，李璐找上门来，声称怀了你的孩子，要我们付抚养费。你爸也看出李璐怀有身孕，想着你们俩谈了好几年，就把医馆卖掉，一共300万，全部给了李璐。是咱们苏家欠他的，毕竟你坐牢不光彩。怀孕？苏京城眉头紧皱，一抹劲气在体内悄然运动，下意识攥紧了拳头。他想送人去西北。他和李璐从交往到他入狱之前，最亲密的接触就是牵手接吻，连李璐的裤子都没脱过，怎么怀孕？是啊，1年后我们老两口上门去看孩子，却被告知流产了。刘阿姨，你在家吗？正说着话，一道清脆声音响起：“是他。3年前，我因过失伤人被关进监狱，却拜了玉帝为师。出狱后，发现哥嫂意外身亡，父母伤病缠身，最爱的女友也背叛了自己。正在我思考如何应对时，面前出现了一位绝色佳人。是你，穆清雪。你是苏京城，你出狱了？”穆清雪愣了一下：“对，我出狱了。你这是？”两人高中大学一直同班，毕业后穆清雪去了另外一家医院上班。苏京城没想到她会到自己家来。京城，你可得好好感谢小雪。这3年，我们苏家风雨飘摇，都是小雪帮衬着。因为小雪在医院的关系，小青的医疗费用减免了不少。谢谢你。苏京城没想到穆清雪会帮自己一家。当年两人从高中便开始较劲，抢第一，斗得不可开交。没事没事，都是我应该做的。穆清雪一抬手，手里的请柬掉落在地。苏京城弯腰捡起，赫然发现请柬上面的照片正是自己3年前暴揍的臭流氓王浩，而他怀里依偎着的则是自己的女朋友李璐。苏京城一张脸阴沉无比。他们要结婚了。为了李璐，苏京城在大好年华入狱3年，而他却趁火打劫，抢走自家医馆。京城，你别伤心，李璐配不上你。早在你入狱那年，我跟你爸便听到了一些风言风语。1年前，你爸摆摊看见李璐跟一个男的去做头发，两人很是亲密。妈，我没事，我只是恨自己当初瞎了眼，害得你跟父亲为我担心，因为我遭罪，儿子不孝。不过您放心，如今我回来了，今后一定会好好工作，撑起这个家，让你跟爸过好日子。回来就好，走错路不要紧，我相信你一定会重新站起来的。他是刚刚听人说有人闯进苏家，就赶紧跑了过来，想要帮忙。这会儿见苏京城回来，也不多留，存了个电话就离开了。妈，你在家好好休息，我出去找找工作。告别了母亲后，苏京城一路走到细狗的据点荣耀会所，让细狗滚出来。听到有人骂山门，黄毛带着一群人出来了，见到是苏京城，脸上浮现狰狞笑容。兄弟们，抄家伙，剁了他！一声令下，小弟们将苏京城围堵起来。我说让细狗滚出来。苏京城眼神淡漠，弄死他！小弟们一拥而上，苏京城不屑撇嘴。3分钟后，在场继续站着的就只剩下苏京城一人。这时，一名又高又瘦的男子缓缓走来。兄弟，好身手，我给你每年100万，跟我细狗混如何？跟你混，你细狗配吗？小子，不要不识抬举，我收你做小弟是看得起你。我用你看得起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老周，送他去西北。细狗身边走出一人，原来是个武者，不过武者很了不起吗？老周一脸阴沉的冲了过来，老周一脸狰狞的飞了出去。细狗傻了，他最大的依仗居然连苏京城一个回合都走不过。大哥，不知如何称呼，如有得罪的地方，还请直言相告。细狗能混到今天也不是愣头青，知道踢到了铁板，连忙低头认错。我叫苏京城，你们向我父亲苏二强放高利贷，且暴力催收、恐吓、殴打我家人，这笔账你给我算算。黄狗，是你向这位苏大哥家人放了高利贷。狗哥，我就是想多给咱们荣耀创造一些收入，可我不知道。王八蛋！细狗送黄狗去了西北。苏京城眉头一抬，这细狗倒也是个狠人。苏大哥，手下出了这等败类，给你造成不便，实在对不住。这是500万，算我赔偿叔叔的，同时也请你原谅。我本来是想送你去西北的。苏京城接过银行卡，压住了内心涌动的杀意。要不从今以后你做我的刀哥吧。我被陷害入狱3年，出狱的第1天，我收服混混细狗做我的刀哥。收服细狗之后，苏京城准备去找李璐算账，半路上听到有人呼救，医者本能反应，他迅速走了上去。快帮我打急救电话，我去开车。苏京城握住老者手腕，只看了一眼就已经清楚患者病情。不能去医院。为什么？明珠不解，因为他撑不过5分钟。明珠连闪大变，你咒我爷爷！乖乖站在旁边，别耽误我施针。苏京城无暇顾及女人愤怒，手臂一挥，手中便多了一根足有9寸长的银针。
随后猛然将银针刺入老者心脏，一掌拍向老者脑袋。你干什么？你快住手，别伤害我爷爷！闭嘴！不想你爷爷去西北，就给我安静的待着。苏京城在老者身上拍了数掌之后，突然大喝一声，起！顺势抽出银针。我这是犯病了吗？老人家，以后别吃那么肥腻了，再这样下去，血管非爆掉不可。苏京城叮嘱了几句，旁边的明珠已经看傻了。小兄弟，多谢救命之恩，不知小兄弟如何称呼？苏京城。苏京城留下名字，举手之劳，不必言谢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他着急找李路算账，说完就大步离去。苏京城，好名字啊！猪猪，晚饭之前我要知道他的全部信息，救命之恩不能不报。这边苏京城刚到李路上班的医院门口，就接到陈素杰的电话。喂，妈，怎么了？京城，你现在有空吗？电话那边陈素杰声音有些慌乱。我给你爸送饭，你要离得不远，就去学校一趟。小青在幼儿园跟别的小朋友打架，好像挺严重的，我现在抽不开身了。打架？好，妈你别着急，我现在就过去。这小杂种的家长呢？怎么还没来？敢打我胡彪的儿子，狗命不想要了！胡彪指着藏在班主任苏小小身后的小青，此刻小青的脸上已经有了一道血红的巴掌印。我没有打他，他要抢我的玩具，我不给他，他就躺在地上了。小杂种，嘴挺硬啊！信不信老子弄死你？我儿子拿你玩具，那是看得起你，给脸不要脸的东西。胡先生，请你注意言辞。苏小小作为班主任，很清楚这两个孩子的性格。小青一直是班上的乖宝宝，绝不可能打人，反倒是胡彪的儿子仗着家里有权有势，上学第一天就闹脾气打架。苏老师，我儿子脑袋这么大一个包，你可看清楚了。一边的园长也帮着胡彪说话。是啊，苏老师，你是不是被蒙蔽了？苏青一看就不是什么好孩子，同学之间互相玩玩怎么了？用得着推小朋友吗？胡彪是这一片的大混子，他惹不起。而苏青不过是一普通家庭，得罪了也完全不怕被报复。园长你行了，你什么都不用说了，赶紧打电话催，让这小杂种的家长过来赔偿。今天不拿2万块钱出来，这事别想过去。对了，还得开除这小杂种。你骂谁是小杂种？就在这时，苏京城阴沉着脸走了过来。二叔，是你吗？二叔。见到苏京城，小青先是一愣，随后一头扎进苏京城怀里。纵使3年未见，小侄子还记得他。是二叔来晚了，对不起。看着小青受伤的脸，苏京城怒不可遏，潜藏在眼底的杀意滚滚而出。他要送人去西北，否则怎么对得起大哥大嫂在天之灵？怎对得起小青这一声二叔？老师，麻烦先把孩子带出去走走，大人来谈谈如何处理事情，好吗？苏小小点了点头，领着2个小朋友离开了。胡彪打量了一眼苏京城，觉得平平无奇。你是那小杂种的二叔？这位先生，你是苏青的家长吧？苏青在学校不听话，屡教不改，今天又打伤了胡先生的宝贝儿子，你现在马上拿钱赔偿，并且把苏青领走。我们学校不收农民的孩子，更不收垃圾。农民的孩子就不配读书了吗？当然，火苗幼儿园是贵族学校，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放进来的。真不知道当初怎么收了这个小杂种，敢打我儿子。这一次苏京城没有惯他的臭毛病，直接一个大逼都抽了上去。你敢打我？你知道老子是谁吗？哪只手打了我侄子？没有小孩子在场，苏京城肆无忌惮。老子右手打的，你想？右手是吗？很好。苏京城直接抓住胡彪右手，你这只手我要了。随后稍一用力，疼，松手，大哥，我错了。你干什么？苏青大人，你也要行凶是不是？信不信我马上报警？苏京城松手了，不是因为园长威胁，是因为胡彪的手已经彻底废了。不要报警，小子有点能耐啊，难怪这么狂。敢不敢给10分钟时间？10分钟后我不弄死你，我给你信。你尽管摇人，我就在这里等着你。有种，待会儿我给你一个痛快。胡彪拿出手机开始摇人，一旁的园长不放心道：胡先生，真的不需要报警吗？报警？我堂堂荣耀堂主，连这点事情都处理不好，也没脸在京海混了。10分钟后，2辆面包车停在了幼儿园门口，20来号人挤进了办公室，为首的是个身材消瘦的高个男子。狗哥，你可算来了，兄弟今天栽了，被人给揍了，你瞧我这手。细狗心中郁闷，心想怎么今天都这么倒霉？谁呀？敢欺负我兄弟？就是这个土包子农民。胡彪指向坐在椅子上的苏京城，顺着胡彪手指的方向望去，细狗膝盖一软，直挺挺跪了下去。狗哥，你这是干嘛？胡彪仍在发懵，还不跪下认错？细狗几乎咬碎钢牙，惹谁不好，非惹这尊杀神。狗哥，细狗扬手就是一巴掌，全都跪下！一挥手，20多号人齐刷刷的跪在地上。老大，对不起。老大，胡彪心里咯噔一声。细狗，他打了我侄子，他要开除我侄子，你说该怎么办？苏京城也没想到这么巧，刚离开荣耀会所，细狗又屁颠颠找上门来，
不过他很满意细狗的态度，能屈能伸。老大放心，我保证此人这辈子不会出现在你面前。细狗一狠心，掏出一把短刀，眼中闪过一抹狠厉。狗哥，狗哥，我错了，别送我去西北，那边太冷了。你不该得罪老大，是不是太便宜他了？老大，我懂了。胡彪满脸恐惧，两腿间泛起一股暖流。我被陷害入狱3年，出狱的第一天，送欺负我侄子的恶霸去了西北。二叔，真的是你啊！我想死你了。小青一头扎进苏京城怀里。是我，是二叔。苏京城抱起苏青的时候，感觉到了不对劲。照母亲的说法，小青是得了白血病，已经做了多次化疗。可为什么我感受到小青体内有毒素？二叔，这一次回来你不会再走了吧？不走了，不走了，再也不走了。往后有二叔在，没人再敢欺负你了。转过头，苏京城冲着班主任说道：“苏老师，下午我给小青请个假行吗？”没问题。谢谢苏老师，苏老师再见。苏京城带着苏青回了家，苏二强此时也已经回来了。听你妈说你出去找工作了，没找到合适的，慢慢看吧。苏京城心里想着李璐的事，随便找了个理由应付父亲。下午你在家好好休息，晚上咱一起去看看你大伯。你不在家的这3年，你大伯一家对我们非常照顾。小青生病还借给咱们8万块钱呢，这份情得还，就算咱们现在还不起，礼数不能丢。还有，你表姐现在可了不得，做什么业务，1个月趁不少钱。她也是名牌大学毕业的，又有人脉，看她能不能给你找个活干。说到这，苏二强停顿了一下。京城啊，你现在名声不太好，要再不找个好工作，多攒点钱，将来可怎么娶媳妇啊？你爸说的有道理，过去的事情就不提了，日子还得往前看。苏京城鼻子一酸，心里更不是滋味，自己当初怎么就瞎了眼，要跟李璐在一起？好，晚上看望大伯去。饭后，苏二强拄着拐杖出摊了，苏京城陪着苏青在院子里玩耍。小青不是白血病，是中了极为罕见的血毒，到底是谁下的毒？为什么要对一个小孩子下此狠手？谁呀？是放高利贷的吗？听到门响，陈素洁浑身汗毛立起。京城，快带着小青回屋里躲到床底下，他们不敢拿我老太婆怎么样的，快回屋。怀里的苏青也是条件反射的发抖，苏京城看得心疼不已。父母这3年是怎么熬过来的？请问苏京城苏先生在家吗？这时门外响起一道好听的女声，这声音苏京城有点熟悉，陈素洁也愣了一下。阿姨你好。京城找你的，小青，快给漂亮姐姐倒水。看到来人不是讨债的，几人顿时松了口气。漂亮姐姐，请喝水。谢谢你小朋友，你真懂事。明小姐，你来找我有事吗？眼前的女子正是几个小时前遇到的明珠。苏先生，我当然是来感谢你的呀。另外，我想请你吃顿饭，不知道你有空吗？有空。我二叔现在可闲了，你赶紧带他走吧。他现在不仅没工作，还没女朋友呢。不等苏京城开口，他就被关在了门外。二叔，晚上记得回家就行。你快闭嘴吧，晚上不回来也行。苏京城有点懵。抱歉，他们不知道。不用解释，苏先生，距离晚饭时间还早，不如去茶楼坐会儿。可以。到了茶楼，明珠要了一个包间。苏先生，你我都是年轻人，就不跟你兜圈子了。说着，他将一个文件袋递给苏京城。感谢你救了我爷爷，这是谢礼。奥令科创将公司送给我。苏京城扫了一眼，忍不住打量着明珠。奥令科创公司市值2个小目标，说给就给了。这明珠什么来头？里面还有一张银行卡，钱不多，是个心意，烦请你一定要收下，不然我不好跟我爷爷交差，他会骂死我的。那好，公司我收下，但是钱就算了。苏京城将银行卡递了过去。苏先生，你是想让我被爷爷训斥一顿吗？之前因为小看你，怀疑你，我已经被骂了一顿了。明珠一脸楚楚可怜。和你无关，我给人治病从不收钱，这是我给自己立下的规矩。苏京城态度坚决，规矩不能破。给人治病不收钱？从不收钱。那好吧。看苏京城不像开玩笑，明珠也不坚持。两人聊了一会儿，明珠临时有事先行离开了，苏京城也回了家。你怎么回来了？那姑娘呢？二叔，你把女朋友弄丢了吗？苏京城一脸无语。妈，你别多想，我跟她刚认识，之前帮她解决了一点小问题，人家特地过来感谢一下的。我在路边救了一位大爷，结果大爷送了我价值2个小目标的公司。和母亲解释清楚后，苏京城和苏二强提了些水果往大伯家走去。爸，有件事我想跟你说。什么事？说呗。小青没有生病，她是中毒了。中毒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她不是白血病吗？爸，我是一名医生，我第一眼看见小青就觉得不对劲。下午我跟她待了一阵，100%确定她中了血雾毒，一种非常罕见的毒。你是医生，
你不是坐了3年牢，连毕业证都没有拿到吗？爸，其实我没有坐牢，我虽然在监狱待了3年，但其实我是一名狱警，专门负责看管罪犯，同时又拜了一位医术很厉害的师傅，学了3年医。苏京城不打算瞒着父母，但和师傅相关的事一个字都没提。监狱那地方，你应该从电视里能看到，上万罪犯，居住条件不好，什么样的病人都有，所以我上手的机会很多。我打算过段日子把咱们苏家医馆重新开起来。你说的都是真的？苏二强有些激动。当然是真的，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没坐牢就好啊。不过开医馆的事往后再说。你大学没毕业，行医资格证也没有，你爸我也是个半吊子水平，可不能砸了祖辈的招牌。再者，咱们家现在没钱呢，当务之急你得先找一份工作，工作稳定了，我跟你妈才能托人给你说亲。没钱，哪个女孩子要你？行，听你的，听你的。一路边走边聊，半个小时后，终于赶到了张江公馆，一个很高档的精品小区。谁呀？来了。屋子里传来婶子蔡红花的声音：“大嫂，是我呀，我二强啊。”苏二强满脸堆笑，微微躬身，显得极其卑微。这一幕刺痛了苏京城的心。你又来借钱？一开门，蔡红花见是苏二强，满脸嫌弃藏都藏不住，也没有让进门的意思。不，我是来看望你们的。另外，京城今天出来了，我特地带他过来看看你们。大伯母好。还真是京城啊！你不是判了5年吗？这就出来了，你不会越狱了吧？蔡红花顿时变得警惕起来，做好随时关门的准备。大伯母，我会不会说话？这时屋内传来了大国威严的声音：“京城什么人品，用得着越狱吗？”呵呵，人品好用得着坐牢吗？蔡红花撇撇嘴，转身走了，也不请两人进屋。苏二强一脸尴尬，局促地站在原地。老二，京城别搭理他，快进来坐。坐后，苏二强连忙解释：“大哥，我们父子今晚过来真不是借钱的。”老二，说这些做什么？就算是来借钱的，又能怎么着？这个家我苏大强还是能做主的。说完，还瞪了一眼旁边的蔡红花。是，你苏大强了不得了，有能耐了，长本事了，能当家做主了。大哥，你别跟嫂子生气，这3年的确给你们添了不少麻烦。苏二强拦着要起身的苏大强。今晚我们过来，主要是京城刚回来，说什么都该过来看望你们2位长辈。对，大伯母，这3年谢谢你们对我们家的照拂，这份情我苏京城记在心中，他日一定还清。好，你有这份心就好啊！打小我就知道你小子有志气。志气？当劳改犯还当从优越感来了？你能不能把嘴闭上？劳改犯怎么了？就算京城是劳改犯，那也是我苏大强的侄子。苏大强动了真火，去洗点水果过来，这是待客之道吗？我没空。不用麻烦嫂子，咱们聊聊天挺好的。苏大强气得直瞪眼，却又无可奈何。大哥，其实京城没有坐牢，他这3年拜师学艺，帮忙给囚犯治病。没坐牢那是好事啊。这次回来是探亲，还是回来就不走了？回来就不走了。这3年让爸妈替我操心，我得留在爸妈身边照顾他们，照顾小青。你这么想就对了，过去的事情就不提了，往后你好好努力。对了，找到工作了吗？没呢。大哥，今天我们父子过来，其实就是想拜托一下小美，她在公司不是领导吗？看能不能帮忙给京城安排一份工作。她之前也没拿到毕业证，因为打架又被医院给开除了，所以苏京城的心在滴血。虽然父亲求的人是大伯，但他真不想看见父母向任何人低头的样子。这是好办。哼，我就说嘛，无事不登三宝殿，不是借钱就是帮忙找工作，吸血鬼！你再说3到4试试，信不信我抽你？哼！蔡红花立马不吭声了。都是实在亲戚，谁还没个不如意的时候？相互帮忙怎么了？一笔可写不出2个苏字来。我警告你，大哥，要不算了，别为我们影响你们家庭和谐。老二，我都答应你了，肯定要帮忙的。你们等着，我叫小美出来。什么事啊，爸？我手上还有不少工作呢。看着客厅多出来的2个人，蔡小美一脸嫌弃。什么事？赶紧说。小美，你什么态度？看到你二叔不知道问好吗？还有没有家教？二叔好。小美，耽误你工作了。有什么事说吧，我很忙的。蔡小美面露嫌弃，与蔡红花神态一模一样。苏大强心里有气，此刻也不好发作。是这样的，京城回来了，目前找工作不太方便。你在公司大小是个领导，你给帮忙安排一份工作。让我给他安排工作？爸，他可是劳改犯啊，万一坏了我名声怎么办？你少胡说八道，京城没坐牢，而是在监狱给人治病，戴罪立功，他不是劳改犯。监狱那地方有好人吗？小美，京城不是劳改犯，就算是国家都原谅他了，你凭什么说3到4？当年你6科成绩加起来还没人家3科成绩高呢。苏大强直接拍板。总之，你必须给京城安排一份工作，有你关照提拔，我们做老人的心里也放心一点。好了，你别说了，我答应你还不行吗？你明天早上8点在楼下等我，我带你去奥林科创报道，但是你不能告诉任何人你是我堂弟。就这样，我很忙。说完，蔡小美直接回屋。奥林科创，这不是明珠今天送我的公司吗？
这么巧的呢？你们别往心里去，小美既然同意了，就肯定会帮忙的。那我们就不打扰你们休息了。苏二强拉着儿子起身道别。大嫂，我们先走了，打扰了。知道打扰还来，诚心的吧？我在路边救了一位大爷，没想到大爷送了我价值2个小目标的公司，更没想到堂姐也在这家公司上班。接上集。第二天一早，苏京城如约来到小区楼下，小美也刚好出来。小梅姐，别叫我姐，尤其到了公司更不能叫，我怕对我有影响。随后走向旁边停着的奔驰 C。小美，这就是你那个劳改犯堂弟。行了，赶紧开车送他去公司面试，我还得去见客户呢。放心吧，亲爱的，肯定不会迟到的。对了，劳改犯，我叫苏京城。好，苏京城，介绍一下，我叫马大帅，你堂姐男朋友，都是自家人，给你几个忠告。咱们奥令科创可是高科技公司，你没文凭又没工作经验，可能只能当个小保安，甚至可能面试不通过。你最好有思想准备，毕竟你的身份不光彩。我面试自己的公司还能不通过？另外，我和小美在公司虽然是个小领导，但是也不希望你影响我们俩未来的发展。一会儿你在前面路口下自己走路去公司。可以。他也不想听两人在车上腻歪。京城，你别怪我，现实很残酷，谁让你的过去不光彩呢？没事，我先下车了，你们开车慢点。劳改犯找什么工作？我呸！好了，别说了，直接把人弄走，看着就烦。3年前所有人眼中最优秀的人又怎么样？不还是要我帮忙介绍工作吗？放心，都打好招呼了，一定让他滚蛋。苏京城这边来到奥令科创人事部。叫什么名字？苏京城。苏京城。李瑞杰愣了一下，抬头扫了一眼苏京城，想到马大帅的嘱托，当即面色一冷。为什么找不到你的简历？还没来得及弄简历。没简历找什么工作？存心逗我玩是不是？要不你直接问问题，简历稍后补上如何？苏京城也没有生气，他本来就是插进来的，没有简历的确是自己的问题。行，那我问你，哪所学校毕业？都有什么工作经历？李瑞杰的问题很有针对性，显然马大帅已经提前通过气了。我高中文凭，没什么工作经历。但是你有3年的劳改犯经历，对吧？说说因为什么入狱？抢劫还是盗窃呀？你怎么知道的？看来小梅姐并不是真心想给我介绍工作呀。我怎么知道的并不重要。我现在代表奥令科创明确的告诉你，我们公司不需要劳改犯，你可以滚了。录取不通过我可以理解，但我是不是劳改犯你说了不算。苏京城站起身，同时你也没有资格代表奥令科创。我没资格？难道你有资格？你个劳改犯，马上给老子滚！再不滚，老子让保安把你当垃圾一样丢出去。呵呵，让我滚。苏京城非但不走，反而好整以暇坐了下来。哟呵，装起来了是吧？让你滚，你还坐下来了。行，你给我等着。李瑞杰直接拨打电话开始摇人。我劝你先给徐云峰打个电话，问问他敢不敢叫我滚。你认识徐总？李瑞杰愣了一下，有些狐疑。徐云峰是奥令科创的 CEO， 绝对的一把手。我不认识他，但他一定认识我。装，接着装，网上一搜就能搜到我们徐总的名字，你以为能骗到我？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你滚不滚？给你机会你不珍惜。苏京城拿出诺亚机手机看了下时间，他刚才在路上已经联系过徐云峰了。苏京城也只是趁着面试的功夫来公司转转，未曾想堂姐小美和小帅不想让自己好过，提前与人事经理李瑞杰串通，他必须要整治一下这股歪风邪气。给我机会？你是坐牢把脑子坐傻了吗？是梁静茹给你的勇气吗？敢这么跟老子讲话？正在这时，一个秃头中年男人急匆匆闯了进来，李瑞杰一惊，连忙上前问好。徐总。苏先生您好，您好，实在抱歉，路上有些塞车，让您久等了，对不起对不起。昨天奥令科创转到苏京城名下的时候，明珠就对徐云峰有所交代，面前这个不起眼的年轻人才是他的老板。无妨，我也刚到不久。说着，苏京城的目光落到李瑞杰身上。苏先生，你早说你认识徐总啊！别，我还是喜欢你桀骜不驯的样子，你还是叫我劳改犯吧，我听着更亲切一些。这就是权势的力量吗？仅仅因为徐云峰一个态度，桀骜不驯的李瑞杰立刻就像是摇尾乞怜的刀割。什么？有这事？徐总，不是我。李瑞杰，我宣布你被开除了，现在收拾好你的私人物品，限你1个小时之内离开公司，这个月的工资以及辞退补贴，下个月会打到你卡里。徐总，滚！我只给你1个小时，别逼我让保安把你丢出去。李瑞杰如同丧家犬一样狼狈离开了。堂姐蔡小美和男友马大帅联合人事经理给我使绊子，却没想到 CEO 直接开了人事经理。接上集。苏先生，您今天是来查账还是人事调动？我还真是来应聘的，给我弄个职位如何？苏总，您就别开玩笑了，公司都是您的，您还要什么职位啊？您就是老总啊，我给您打下手。不，给我安排一个普通职位即可，基层才能发现公司存在的问题，稳定的工作也算是给爸妈一个交代，而且低调的身份更能看清身边的蝇营狗苟。您这是要玩微服私访啊？那您想去什么部门？销售部吧，自由一点。
我的身份别透露出去。奥令科创的老总依旧是你。行，那我让销售部经理过来一趟。几分钟后，徐总找我有事。刘经理，这位是你们销售部的新员工，叫苏京城，你抽空带一下，是我一个远房亲戚，你帮帮忙。徐总，人我可以暂时收下，但我的规矩你懂，3个月绩效考核不过，我是不会留情面的。这个，如果你不同意，那我走。我同意，如果完不成任务，我主动辞职。我不管你跟徐总什么关系，销售部凭本事吃饭，3个月内完不成销售额，主动走人。好的。苏京城很欣赏柳如烟的雷厉风行，还得劳烦你跟我介绍一下销售工作，分享一些销售技巧。你这个态度不错，先跟我去参加周会，散会后我慢慢教你。柳如烟来到会议室，周会开始前，我先给大家介绍一名新同事，进来吧。苏京城，咱们销售部新人，希望大家以后相互帮忙，共同进步。会议室响起热烈掌声，只是其中2人脸色不太好看。这个劳改犯怎么进来了？不是都安排好了吗？苏京城自我介绍完后，找了个位置坐下。柳如烟也不废话，掏出7沓钱，每人一份，理智消费。刘姐牛逼！如烟大帝，京城，你今天入职比较突然，我等下手机转给你。刘姐，不好吧？哪能？我刚加入进来就分大家蛋糕。男人别说不行，尤其别跟我说不行。分配完工作后，其他人去跑市场，苏京城抱着堪比高考复习资料的文件去研究了。你怎么回事？不是都安排好了吗？怎么那个劳改犯不仅被录取了，还进了销售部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打电话问问。电话接通后，喂，杰哥，苏京城的劳改犯怎么回事啊？咱不是提前说好了吗？马大帅，你先人呐，给老子滚！这该死的，劳改犯跟我们同一个部门，我总觉得膈应，烦死了。不对，你想想，劳改犯是跟咱们前后脚进公司的，他为什么会跟柳如烟一起进销售部？你是说他跟柳如烟有关系？柳如烟这人你应该了解，从不在乎员工来历身份。你之前不是讲过吗？苏京城虽然是劳改犯，但能力不错，还是学霸，被柳如烟看中也在情理之中。你分析的有道理。小美脸色阴沉，只要苏京城3个月业绩垫底，别管他什么关系，都得滚蛋。这3个月你好好努力，别总分我的业绩。如果不是你拖后腿，销冠每个月都得是我。行，我知道了。奥令科创，苏京城做了整整1天。临近下班的时候，接到了明珠打来的电话，对昨天中途离去的事情表示歉意，邀请苏京城晚上一起用餐。来到约好的酒店门口，苏京城刚准备进去，苏京城，是你？穆清雪，好巧。你也是来参加同学会的吗？同学会，大学同学会。他并没有收到通知。同学聚会是李璐发起的，应该是想在大婚前跟大伙联络一下吧。李璐是发起人，好啊，我正好想见一见他。一提起李璐，苏京城的怒火压都压不住。京城，你别冲动，你还想叔叔阿姨为你担惊受怕吗？苏京城努力克制住情绪。放心，我不会乱来的，但有些话必须当面说清楚。你带我进去吧。穆清雪进了包间之后，跟大家打了个招呼。哎呀，苏大美女，快请！清雪，你可算是来了。李璐，好久不见啊。李璐刚要上来给穆清雪一个大大的拥抱，就听到一道冷的刺骨的声音。我在路边随便救了个老人，他竟送了我价值2个小目标的公司。和明珠约好地点后，我前去赴约，却发现我的前女友竟然也在。接上集。李璐，好久不见啊。李璐有些发愣，没想到苏京城会来此。怎么，才3年而已，你就不认识我了？苏京城啊，原来是你啊！你不是判了5年吗？这么快就出来了？你越狱了？我是否越狱不重要，但我为什么入狱，你难道不清楚吗？我当然清楚了。3年前你跟我的确有过一段，不过出了校门咱们就分手了。你根本就配不上我。可你呢，死缠烂打，接受不了失去我，更是迁怒我未婚夫王浩，还动手打了他。怎么，你还想找我复合啊？找你复合？你是不是自我感觉太良好了？割掉的阑尾谁还想塞回去？我自我感觉良好，我没听错吧？第一，我不是来找你复合的，因为你不配。第二，3年前我为什么入狱，你心里清楚。打雷的时候躲着点，别被雷公给劈了。第三，当着诸位同学的面，咱们把话讲清楚了，是我甩了你，你记住了。你甩我？你凭什么？李璐脸色不太好看，3年前的事他当然清楚。苏京城伤人入狱，不过是他和王浩提前设计好的一出戏而已。刚到医院实习，李璐便跟王浩暗中勾搭在一起了。在学校，李璐喜欢学习好的、长得帅的；出了校门后，他更喜欢有背景的王浩。不想看见苏京城碍眼，又没有合适的理由分手，才搞了这么一出，送苏京城坐牢。因为你不配。还有，苏家医馆给我还回来，若是等我上门讨要，别怪我没给你留脸面。什么医馆？那是你给我的赔偿，难道我白跟你搞对象吗？还装傻？你当我……这时，包厢内又进来一位年轻人，正是王浩。一见此人，苏京城顿时红了眼。
亲爱的，你可算是来了。见王浩赶来，李璐心里稍安。人家想死你了。我这不来了吗？都到齐了吧？苏京城，你出来了。王浩见到苏京城也很诧异。出来就好。你我当年虽然有不愉快，但过去的事情就不提了。以后好好做人，有需要帮助的地方尽管来找我。浩哥大气。是啊，京城，浩哥对过去既往不咎，没嫌弃你劳改犯的身份，多大度，还不赶紧好好谢谢浩哥？设计害我入狱，夺走我家医馆，抢走我女朋友，这叫既往不咎。京城，你别冲动。见苏京城即将暴走，穆清雪出声提醒了一下。苏京城转头冲他笑了笑，心里愤怒消散一大半。苏京城，我跟王浩马上就要结婚了，我们之前已经是过去了，以后你也别缠着我。刚刚浩哥也说过了，之前你打他的是既往不咎，不求你感谢，但至少别纠缠。嫂子大气。苏京城，你要时刻记住自己劳改犯的身份，要时刻提醒自己，嫂子这等绝世美人，你是没资格染指的。说得对，来都来了，一会儿多吃点。里面待了3年，你恐怕连肉是什么味道都忘记了吧？一会儿再打包点带走。苏京城面色平静，但身旁的穆清雪忍不了了。你们太过分了，大家同学一场，有必要说话这么难听吗？连律法都给他改正的机会，你们凭什么指指点点？京城，我们走，这样的同学会不参加也罢。苏京城本来还有几句话要说，却被穆清雪硬生生拽出包间。穆清雪，你……苏先生，原来你已经到了呀，我正要给你打电话呢。明珠已经到了。这是你女朋友？一句话给穆清雪的脸问得通红。她会怎么回答呢？我配不上她。父母很喜欢穆清雪，刚刚穆清雪的维护更令苏京城感动。只是想到自己劳改犯的身份，算了，就不祸害她了。这是我同学穆清雪，是我们班最漂亮的女孩。这位是明珠。既然碰上了，那就一起吃吧。穆清雪眼里闪过一丝失落。不了，家里今晚来客人了，我就先走了。打了个招呼，穆清雪就离开了。爸，这位就是昨天救了爷爷的苏京城。苏先生你好，鄙人明楼，谢谢你救了我爸爸。明先生无需客气，医者父母心。况且你们明家给我的报酬可不少。来，咱们边吃边聊。明楼很欣赏苏京城率直洒脱的性格，蔡尚奇一番感谢后，小苏啊，老爷子说你医术了得，我最近出差回来，身体有点不太舒服，你能不能给我瞧瞧？至于究竟哪里不舒服，我也说不上来。苏京城知道这是要看看自己的水平来决定是否要拉拢。不用看了，你是失眠。失眠？你怎么知道？明楼闻言面色一变。我是医生，而且你不是刚刚出差归来，你至少在海外待了半年，刚刚回国，时差没倒过来而已，这不算什么大病，调理几天就好了。神了，你是长了一双透视眼吗？爸，透视眼可看不见，你半年前在国外。明珠也很震惊，没有把脉，没有问诊，一眼就能看出父亲的困扰，这不就是神医吗？苏大哥，你看看我有什么毛病？苏京城深深地看了明珠一眼。你没毛病。没毛病？一定要在这里说吗？几个意思？我不方便听。接上集。苏大哥，你看看我有什么毛病？你没毛病。没毛病？一定要在这里说吗？几个意思？我不方便听。猪猪，你真生病了？我没病。你女儿不愿意，那我就不说了，毕竟患者有自己的隐私。猪猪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明楼急得眼睛都红了。苏大哥，你说对了，算你厉害。真要说？说。不怕丢人？不怕。明楼越听越紧张。女儿生病不想自己知道，又说什么不怕丢人？难道是背着家里人偷偷交了男朋友，把肚子搞大了？猪猪，你不会怀上了吧？爸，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苏大哥，你赶紧说吧，不然我爸以为我要生孩子呢。其实我已经讲过了，你没毛病，你得了眉毛的病，简称眉毛病。明珠面如死灰。眉毛的病？对，你女儿身上从头到脚没有一根毛，她戴的是假发。你别说了，我信了，你是神医。明珠有些崩溃。不是，我怎么不知道猪猪身上一根毛都没有？你女儿都20多岁了，当爹的好意思看吗？苏大哥，求求你一定要帮我，我想长出自己的头发。可以，我给你开一个方子，你按方子药浴即可，只不过治疗过程中会疼会痒，一定要忍住。好，都听苏先生的。猪猪，菜都凉了，你去加2个热菜。明楼借口将女儿打发出去后，满脸堆笑的凑了过来。小苏啊，其实你明叔我身体方面还有一点小问题，你能不能帮我调理调理？不用把脉了，明叔的身体我了解，刚你闺女在，我给你留着脸面呢。最近力不从心了吧？小问题，我先给你针灸调理一下，然后搭配口服中药。小苏，你这针有点大，你忍一下。两人在包间内扎针，包间外的明珠去找服务员夹菜。她漂亮还是我漂亮？要不你去跟她结婚吧。亲爱的，你错怪我了。你知道刚刚过去的女人是谁吗？明珠，光明实业的副总经理。明珠，就是那个京海第1家名家明珠。李璐瞪大了眼珠。对，
我之前采购过光明实业的一批医疗器材，和明珠打过照面，没想到他也在这里吃饭，真是天助我也。我们先这样。两人一阵谋划，李璐眼睛大亮。好，我跟你一块去敬酒。一会儿咱们姿态放低点，只要搭上明家这条线，咱们两家直接原地起飞。我懂。请进。你们是？明总，您贵人多忘事啊，我是小王啊。然而，当王浩看到主位上的人时，脸色一僵。苏京城，你个劳改犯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明总坐在一起用餐？劳改犯？明珠回头看了看苏京城，见他面色如常，又转头盯着李璐。你们可以滚了。明总，我们滚。对不起。王浩拽着李璐走了。刚刚那是苏京城吧？那又如何？他终究是一个劳改犯而已，上不得台面。可是他跟明珠坐在一起，会不会？怕什么？他家不是开医馆的吗？万一是给明珠治病呢？还有，动动脑子想一想，刚刚我们已经挑明他就是一个劳改犯，他有什么资格跟明珠坐在一起？所以我推测明珠被蒙蔽了。咱们去那边猫着，盯着劳改犯他们。你说的有道理，咱们边喝茶边等。包间内，随着李璐一声劳改犯，气氛有些微妙。苏大哥，方才那两位跟你有恩怨，若真是劳改犯，为何这3年踪迹一片空白？那是我前女友，当年为了她，我揍了她身边的小白脸，然后我被医院开除，判了5年，就这样。太可恶了，世上竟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！此事交给我来处理，我一定让他们……不用，2只小蚂蚱而已，先让他们蹦跶吧。如果只是报仇泄愤，苏京城有很多方法送他们去西北，但他觉得这不过瘾。小苏，有需要你开口即可。明家在京海还是有点能耐的，你千万别跟我客气。好，多谢了。饭后，苏京城起身告辞。爸，你怎么看？他的医术的确厉害，先按照他的方子试试。我会跟你爷爷汇报，先与其保持友好关系，但不要靠得太近。另外，接着调查，查一查这3年究竟干什么了？档案怎么会一片空白呢？莫非是那位的人？我敢断定，劳改犯跟明珠关系一般。为什么？你仔细琢磨。第一，如果关系亲近，以明家的身份地位，怎么会来这种地方请客用餐？第二，如果关系好，为什么让劳改犯单独离开，还是骑着共享单车走的？第三，刚刚劳改犯出来的时候，明珠甚至都没出来送一送。按照规矩，坐在首位的那是极其尊贵的客人，客人离开有不送的道理吗？亲爱的，还是你能干啊！替明家妇女治疗过后，苏京城先行离开。接上集，苏京城刚到小区门口，细狗便跑了过来。老大，我等您半天了。找我什么事？老大，我前几天订了一辆车，就这辆奔驰大 G， 想请老大您帮忙跑一下磨合。车里放了1张油卡，每个月我会充5000的油费，辛苦您了。这细狗是个人才啊，送好处都说的这么清新脱俗。接下来你是不是还要告诉我，有一套大别墅没人住，请我过去帮忙住几天？这个别墅有，不过我忘记带钥匙了，过2天给您送过来成吗？细狗一脸尴尬，大别墅他还真没有多的，毕竟手底下1000多号兄弟，开支不小，他也没多少钱。行了，车我留下，房子就算了，你也不用担心我找你麻烦，过去的事我不会再提，约束好自己的人，别招惹我的家人。一定。另外帮我调查2个人，一有消息第一时间向我汇报。随后苏京城将李璐、王浩2人的基本信息告知细狗。这2人得罪老大您了，不用您出手，你就说是要零部件还是要脑袋。当刀哥就要做好当刀哥的觉悟，刀哥是没有做决定的资格的。是，老大，我错了。他到底有多强？怎么一个眼神我就想跪地求饶了？苏京城回到家，发现父母还没休息，便聊了几句。喂，大伯，这么晚还没休息呢？京城啊，听小美说你面试通过了，跟她一个部门，我想着你上下班不方便，你早上早点出门到我家这边来，坐小美车上班。不用了，大哥，不好麻烦小美的。我们家这些年，老二，别说这些，我已经跟小美说好了，都是一家人，什么麻烦不麻烦的。大伯，真不用麻烦小梅姐。那个，我同学刚借了我一辆代步车上下班，很方便的，总麻烦小梅姐，心里过意不去。借了一辆车，那行吧，你上下班开车慢点。看吧，人家还不领情，你好人白做了吧？蔡红花疯狂嘲讽，苏二强哑口无言。以前借钱，现在借车，这辈子就穷命。没车不会自己努力挣钱去买吗？估计借也只是借一辆2手奥拓吧。小美，回屋睡觉。第2天，由于早高峰堵车，苏京城卡点来到公司楼下。快迟到了，先打卡再来停车吧。谁呀？这么会停车？别按喇叭，你没看见吗？那是奔驰大 G。奔驰怎么了？咱们不也是奔驰吗？他那个还没咱们好看呢。亲爱的，咱比不起啊！这辆所有男人的终极梦想，光加价的钱都够买一辆咱们的奔驰 C 了。啊，这么贵吗？咱们先下车等等，
这可能是公司高层来人了，或者是公司大客户，待会儿套个近乎，混个脸熟。还是你聪明。下车。对了，劳改犯今儿没跟着蹭车。马大帅很郁闷，昨天他多次联系李瑞杰，直接被拉黑。他很想探一探苏京城的底。你不知道，昨晚我爸让我带他上下班，为了这事儿还跟我大吵一架。结果他说他有车，可以自己开车上下班。他哪来的钱买车？你不是说他们很穷吗？还找你们借了不少钱。他说是借的，估计哪个同学的二手奥拓不想交停车费了吧。就在这时，刚打完卡的苏京城下楼了。小梅姐，对不起，挡着你们进车库了。哟，你也开小破车了？蔡小美忽然回过神了，指着前面的奔驰大 G。这是你的车？你的终极梦想？不是，朋友的车，请我帮忙跑一跑磨合。苏京城不是故意装低调，只是想看一看，在自己落魄的时候，谁会拿自己当个人。你们稍等啊，我马上挪走。神气个屁！车子再好也是别人的，嘚瑟什么呀嘚瑟！蔡小美心里很不平衡。亲爱的，别生气，让他嘚瑟呗。朋友借的，早晚要还给别人的。马大帅一脸阴险。我可听说奔驰大 G 的配件有点贵，你说万一开路上不小心挂了蹭了，他赔得起吗？细狗送礼别出心裁，马大帅眼红我开奔驰大 G， 准备出幺蛾子。接上集，这边苏京城被柳如烟喊到办公室。资料熟悉过了吧？我来考考你。好，你尽管出题。那你说说咱们奥令科创产品的特点吧。特点？特别大，特别白。你说什么？刘姐，你别激动，我的意思是，你身材虽然好，但你身体出了一点小问题。那你说说我身体哪里出问题了？说准了，继续留在公司；说错了，销售部不养废物，更不养色狼流氓。你胸闷气短，失眠多梦，而且最重要的是，你的小左和小右大小不一。你偷窥我？柳如烟非常震惊。刘姐，你我认识不过一天，我连你住哪都不知道，上哪偷窥你去？其实我祖上3代都是医生，我之前也是京海医学院的学生。既然你是学医的，那你为什么不去医院工作，跑什么销售啊？犯了一点事，实习的时候被医院开除了，学校也不给毕业，哪有医院要我？好，我姑且相信你说的。那你说说我为什么会一大一小？那我得摸一下才知道。你还想摸一下？你给我滚！刘姐别激动，我的意思是摸脉，中医的望闻问切，摸脉而已。你想哪去了？废话，谁让你讲话大喘气？来吧。柳如烟伸出手，苏京城认真的感受她的脉搏。片刻后，你的病因应该是发育期的时候穿了不合身的内衣导致的，而你由于发育的太好，受到不少歧视眼光，所以故意穿小1号内衣，久而久之大小不一，挤压的太厉害了。柳如烟心中的震惊又多了几分，因为苏京城说的全对。你说的都对，那你有办法帮帮我吗？有3种解决办法：第一，针灸；第二，结婚生子，2次发育；第三，大的那边抽脂。2、3就不考虑了，就说针灸吧，我该怎么配合你？脱掉上衣，躺好就行了。每次针灸半小时，1周3到4次，3周起效。3周太久了，有没有办法缩短一点？苏京城考虑了一下，开口道：也有，针灸为主，按摩为辅。好啊，你现在胃口是越来越大了，看着不过瘾，你还想上手？我该怎么解释我是个正经医生？行吧，晚上到我家来给我治疗。现在先跟我出去见个客户。两人坐上了柳如烟的车。小苏，今天带你见的这个客户有钱有人脉，但不太好相处。一会儿你少说多听，看我怎么跟他周旋。谢谢刘姐提拔，我会努力的。两人来到海澜公司的总裁办，一个满脸油腻的胖子走了过来。戴总，好久不见。嫣嫣来了，快坐快坐。两人落座后，戴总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小苏京城是我的临时助手。苏京城立刻上前主动伸出手，微微躬身。戴总好。刘总，你我是多年的合作伙伴，更是朋友，带助手过来就生分了，你这是拿我当外人啊？戴总您误会了，小苏是刚到销售部的新人我都是亲自带的。说完，柳如烟又看了苏京城一眼。戴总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那你告诉我，你有多高兴？苏京城眉头一皱，心里的火比 AK 都难压。戴总，要不咱们还是谈一谈正事吧。京城，你在旁边等一会儿。柳如烟脸色也不好看，但她必须要维持体面，不能撕破脸皮。戴总，1月份您在我们公司订购了一批产品，一共500万的款子，就接了300万，剩下的200万，你看是不是该结了？领导都催了好几次了，你看。你也看见了，咱们海澜现在也比较难，你再容我几天，我想想法子，你看成吗？戴维打起了太极。为什么卡着这笔款子不给？难道姓柳的心里没数吗？戴总，奥令科创的产品没问题吧？没得说，你们的产品和嫣嫣你一样漂亮。既然戴总认可我们的产品，为什么要拖着款子不给呢？我个人可以再等等，但是公司员工等不了啊。200万不多，戴总你随便从牙缝里抠点出来都足够了。外面你那辆揽胜也是200多万的豪车，
海兰最近日子不好过啊，我欠你们钱，同样别人也欠我不少钱。车子、房子什么的，就是二手市场买来撑面子的，还是公司户口，能值什么钱？所以戴总今天是肯定没钱支付200万尾款啊。柳如烟面色不变，心中却是冷笑不已。今天恐怕不行，账上没钱啊。不过那戴总能否给一个具体时间？到时候我们直接过来提钱。苏京城开口了，他看得非常透彻，这死胖子就是单纯的不想给钱。小子，你可以站在旁边当哑巴的。戴维扫了苏京城一眼，满脸不屑。一个小跟班也敢用质问的语气跟我讲话？可我不是哑巴，有句话憋在心里不吐不快。苏京城上前一步，京城退下。柳如烟将苏京城拉到自己身后。戴总，京城是新人，言语不周，还请见谅。欠款还请戴总放在心上。不瞒你说，领导就给了10天时间，收不回货款直接开除。嫣嫣，你这么优秀，真被开除了，别人还不抢着要。若是刘总不嫌弃，我海兰可以为你提供一份职位，待遇绝对不会比贵公司差。我还是不祸害戴总了，奥令科创都快被我干破产了。再者，戴总公司这么难，能发出来工资吗？柳如烟一记软刀子扎在戴维心窝子上，戴维心里有气，又不好开口。就这样吧，我还要去挣窝囊费，就先走了。等一等，欠了贵公司货款，我心里也很不是滋味，连累柳总你遭罪，心里实在过意不去。现在也到饭点了，不如中午一起吃顿饭，我再联系一下朋友，看能不能借点钱出来。刘总意下如何？吃饭就不必了吧，别最后付款还得花呗分期，我罪过可就大了。走了，回见。说完，二人潇洒离去。刚进电梯，柳如烟原本笑靥如花的脸顿时凝住。京城，你知道自己错了吗？刘姐，他就是想赖账，还一个劲盯着你胸口看，根本就是想占你便宜，你难道看不出来吗？早上你不是也一直盯着看？男人嘛，只要不是瞎子都会盯着看。可你刚刚问出那句话，将所有退路全部堵死了。否则，今天我有80%的把握可以要回货款。商场如战场，但商场远比战场复杂多变。你还是太年轻了。刘姐，你说的都对，要不我上去给戴总诚恳的道个歉，认个错。你能拉下脸，那最好不过了。我车里有茶叶，一会儿你带一盒上去，我就不陪你上去了。今天看你表现。可以。贱人，你脸不要脸，那款子就欠着吧，看谁着急。哼。进来。开门后，苏京城拿着茶叶走了进来。是你？你是来给我道歉的吗？苏京城没说话，走到戴维面前，将茶叶往桌子上一摔。还钱！小子，你是逗逼吗？还钱？还什么钱？我欠你钱了。你的意思是不还了？对，老子不还，你能怎么地？实话告诉你，老子有的是钱，但就是不还。苏京城忽然一掌拍下，实木办公桌应声而碎。戴维懵了。你说这巴掌能不能拍碎你的天灵盖？我这就还钱，你稍等。随后，戴维联系财务，火速给奥令科创转账。不到1分钟，钱就转了过去。现在咱们两清了，你可以走了吧？戴维没有起身，他腿软。刚才戴总问我认识你有多高兴，我想告诉你，我一点不高兴。京城，刚刚财务给我来电，货款已经付了，你到底怎么说服戴维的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可能因为我比较真诚吧。